6月20日，北京兴全律师事务所受王嘉尔工作室委托发表律师声明，称近日有部分网友用极其恶毒、肮脏的语言对王嘉尔及其家人进行恶意诋毁和污蔑，并散布关于王嘉尔港独、抄袭等不实谣言。针对上述行为，王嘉尔已委托律所将部分网友起诉至北京海淀法院，法院已于今日依法受理此案。据台湾媒体报道，人气男星王嘉尔2014年以韩团 JOT7 出道，他除了音乐表现外，优越的外语能力加上天生的台风及幽默感，让他成为全亚洲综艺节目争相邀请的对象。然而开朗的外表下，他却背负极大的压力。他3日在深圳出席见面会，却因近来接连在微博上被黑粉攻击而想到4年来积累的负面情绪，让王嘉尔眼泪溃堤。在台上除了感谢粉丝，更激动说道：“我真的一直以来真的很累。”王嘉尔接着说：“我心真的很累，被人家看不起，除了你们所有人都看不起我，那我今天做到了，我做到音乐了，我知道谁一直在我身边支持我，我不是瞎了。”说到激动处，王嘉尔哽咽失声，说不出话来，只能频频掉泪，让台下粉丝看了直喊王嘉尔别哭。